Hi everyone， 欢迎来到守望好莱坞。去年《沙丘》第二部迎来雷雅·瑟杜的参演，让不少影迷激动不已。这位获奖无数的美女演员又要给我们带来不少惊喜了。雷雅有让人过目不忘的气质，她与其他女明星不同的慵懒性感风，已经让她成为代表性的新一代法式女神。2013年，雷雅主演的同志片《蓝色是最温暖的颜色》获得了坎城最高奖项金棕榈大奖。她以一头蓝发的造型让全世界认识了她。短发真的很考验颜值，雷雅不光演技细腻，侧颜也非常优越，利落的下颌线和上翘的鼻尖都让人印象深刻。许多演员在出演了一个非常成功的角色后，就容易被标签化，戏路变窄，但雷雅的可塑性非常高，她可以是帅气冷艳的酷姐，37岁仍然充满着少年感。冷脸美人的气质让她成为了游戏神作《死亡搁浅》中斐若杰的动作捕捉表演者。即便游戏的展现不是全靠本人出演，雷雅也得到了玩家和业内人士的高度赞扬。有人称她的表演是史上最细腻的动作捕捉，尽管人们的印象中她总是凌厉霸气，但雷雅也可以是柔弱美女，哭起来梨花带雨，激发观众的保护欲。她在《蓝色是最温暖的颜色》坎城新闻发布会上无意的激动落泪，成为了出圈神图。泛红的眼眶和鼻尖让人我见犹怜，雷雅散发出的脆弱感真的很迷人，这种脆弱感也被她带到了作品里，哭戏非常动人。她还可以是小鹿一样可爱的清纯少女，很难相信法德合拍版《美女与野兽》中的贝尔和《蓝色是最温暖的颜色》里的假小子是同一个人吧。她也可以是明艳的性感尤物，撩起人来一个眼神就足够了。雷雅没有整牙，所以门牙中间留下了一条自然的缝隙，在欧美被当作性感的标志，这也让她成为了邦女郎，拍摄了《恶魔四伏》和《生死交战》。雷雅很少提起她的家人，她其实出身名门之后，她的曾祖父与朗格多克贵族的女儿结婚，获得了很高的社会地位和大量资源。虽然法国早就没有贵族这么一说了，雷雅所在的瑟杜家族却在法国鼎鼎大名。从19世纪起，瑟杜家族因为发展纺织业起家，如今已经是电影金钱和成功的代名词。雷雅的祖父曾是百代电影公司的董事长，放牛班的春天、潜水钟与蝴蝶都是百代发行的。他的叔祖父是高蒙公司的董事长，出品过《第五元素》和电视剧《汉尼拔》。还有一个叔祖父不光搞电影，还曾是法甲球队里尔的董事，而他的父亲是一家科技公司的创始人。这样的家族被法国人戏称为法国电影王室。出身名门的雷雅，论谁看都是天之骄子，但雷雅并未受到这些长辈的提携和帮助。3岁时，他的父母就离婚了，父母双方的感情生活分分合合，家里总共7个孩子，却来自是3个不同的母亲。雷雅的亲妈常年在非洲做慈善，父亲则在外面做生意，一年里和他相处的时间屈指可数。他被留在这个过于庞大的家族中，时常感到恐慌和不安全感，也让他的性格非常害羞。他不像其他的小女孩一样喜欢打扮，因为父母不在身边，他留着男孩子一样的短发，总是略显凌乱。身边的小孩对他的描述是有点奇怪。虽然他因为温柔的性格交到了不少朋友，但雷雅还是时常有一种无法融入社会的局促感。这样的不安一直持续到了他成年之后。在雷雅的表演中，他仍保留了一小部分性格中疏离的部分，这也是为什么他的气质如此特别。他和父母都不太熟，与搞电影的祖父之间更没有什么感情可言，因此最初他根本对做演员不感兴趣，更没有任何表演欲。雷雅喜欢古典音乐，小时候的梦想是做一名职业歌剧演员，为此他在巴黎音乐学院进修，还会因为性格过于内向，实在无法站上舞台，只能放弃了这个想法。18岁时，他才隐隐有做演员的想法。当时他认识了一名年轻的演员朋友，他只是羡慕对方自由多彩，可以去很多地方玩的生活，所以加入了一些表演工作坊。一开始他还没有那么大的野心，可不久之后，他爱上了一个演员前辈。
他们偶尔会在工作中遇到，为此雷亚补了这位男演员的所有作品。可是每次见面，对方都记不住他的名字，还要问你叫什么来着？这让雷亚又尴尬又恼火。为了能让对方记住自己，他决定一定要出人头地，成为比对方更红的演员，让对方爱上自己。显然，现在横扫凯撒奖和3大电影节的雷亚已经红遍欧美，不过她应该也已经不在意那位爱而不得的男士了。现在雷亚和男友已经生了孩子，对方是一名模特，两人低调的几乎没有合照，也从不一起走红毯。在演艺事业的初期，雷亚就因为独特的气质和细腻的演技得到了法国导演们和欧洲学院派的偏爱。但在法国成名和真正名震好莱坞成为大众喜爱的女演员是2件完全不同的事情。欧洲演员闯美，其中的一道门槛就是英语能力，这点雷亚还是要感谢一下她不太称职的父亲的。在雷亚小的时候，她爸觉得英语在未来非常重要，逼着她连续6年去美国参加英语夏令营。虽然当时不太开心，但这的确让成为演员后的雷亚更具竞争力。在她没有真正大红前，她在好莱坞电影中演了很多年小配角。她初次亮相好莱坞是在昆汀的《恶棍特工》中，虽然戏份不多，但总算拿到了进入英语世界的入场券。这之后，她还参演了罗素·克劳主演的《罗宾汉》。2011年，她通过试镜进入了《龙纹身的女孩》女主角中选环节。可惜的是，她最终因为形象不够符合而错失这一角色。然而雷亚真的很幸运，这次试镜让她受到了好莱坞导演们的关注，她因此拿到了《午夜巴黎》、《布达佩斯大饭店》、《圣罗兰传》、《不可能任务》等著名影片的角色。不管戏份是长是短，雷亚从不敷衍。电影评论家盛赞她的气质是史嘉蕾加天堂姐加法国50年代性感女星碧姬巴夺。最终她被选为邦女郎，出演了2部007电影，彻底火出了圈。然而就算是对于出身名门的雷亚，好莱坞的水也是她难以想象的深。她是受到温斯坦性骚扰的女星之一。当时雷亚在时装秀上碰到温斯坦，他看起来风趣但十分霸道，一见面就坚持邀请雷亚喝酒，还必须在晚上，而且是他的房间见面。雷亚大概能猜到他的意图，但碍于温斯坦当时还是好莱坞的风云人物，他根本不敢拒绝。到了温斯坦的酒店后，他就被温斯坦的助理塞进了他的房间。温斯坦全程不掩饰自己的好色，并且一直暗示只要你陪我睡觉，我就能给你角色，还讽刺雷亚太胖。他告诉雷亚减肥才能红。得亏雷亚在法国见过大世面，没有被他的样子吓坏，表面上还是装得很镇定。谁知助理离开房间后，温斯坦直接扑上来强吻雷亚，雷亚很难推开又高又胖的温斯坦，只能奋力说着拒绝的话。那天温斯坦没有得逞，但令雷亚恶心的是，他丝毫不对自己的行为愧疚或担忧。他们在工作场合和一些派对上遇到了很多次，温斯坦甚至会凑到他身边刷存在感，仍然和之前一样邀请雷亚吃饭喝酒。雷亚解释，这是温斯坦威胁圈里女演员的方式，他就是要故意告诉他们，这个圈子是我掌控的，你们能逃到哪里去呢？其实在真正与温斯坦发生冲突之前，雷亚就听闻了他的名声，只是他没想到温斯坦可以如此光明正大地侵犯女演员们。他在英国电影学院奖的颁奖典礼后台撞见温斯坦打一个年轻姑娘，他在晚宴上看到温斯坦缠着一个姑娘让她陪睡。他还经常听到温斯坦和其他女人吹嘘他与哪些女星发生过关系。其实这些事情周围的工作人员们都知道，但就是没有人敢阻止。女演员们更是怕事业被葬送，不敢发声。最可怕的是，这种风气在影视圈到处都是，大到像温斯坦这种只手遮天的人物，小到一些非一线的导演，从美国到法国都一样。雷亚在20岁出头时，就曾经被自己非常崇敬的导演进行了非常恶臭的性骚扰。后来雷亚才知道，这个人盯着所有合作的女演员，要求他们与自己发生关系。虽然雷亚将金棕榈奖杯视作珍宝，但他毫不避讳地指出，蓝色是最温暖的颜色，导演给他带来的伤害。在这部描绘2个女孩爱情故事的电影里，大尺度性爱场景的拍摄方式让雷亚觉得自己没有得到尊重，我感觉自己像个妓女。
她在采访中提到，那段长达7分钟的性爱场面拍了整整10天，其中一个镜头甚至拍了100次。拍摄期间，柯西虚还多次威胁要解雇雷亚。回忆起这段痛苦的拍摄经历，雷亚说，他用了3个摄像头，而我不得不假装高潮6个小时。如果重新来过，雷亚还是会坚定地选择拍那场戏。但是他认为由谁指导性爱场景很重要，他不希望绝佳的演技要靠痛苦来换取。他还承认自己被除了温斯坦之外的导演强吻，被拒绝的男导演因此大发雷霆，歇斯底里。仔细想想，真的很吓人。雷亚的家境已经超过演艺圈许多的女演员，更何况她的祖辈还就是做电影的。即便如此，也没有让她逃过骚扰和侵犯。那么家境贫寒、没有依靠的女演员面对的事情一定会更恐怖。正是因为想到这点，雷亚才决定将这些故事说出去。她的勇敢也为扳倒演艺圈败类做出了贡献。雷亚独立的童年经历让她并不习惯去讨好谁，因此她对自己的选择一直很坚定，这也是她没有被各种小事打垮，最终成为一名成功的演员的关键因素。既幸运又努力，雷亚的未来一定会更加闪耀吧。最后，如果喜欢这部影片，别忘了按个赞或是分享给身边的朋友，感谢您的鼓励，我们下期再见。